啊，大家好，我是乡野吉祥。咱们现在到我这个牛圈下边这个小河套子里边啊，一个水泡呗，算是。来看看我的大鹅和鸭子啊，看看他们在这里的生活的咋样。有水有草，哎，非常完美一个地方。都下根游去了。哎，哈哈，这成了他们天堂了，多好啊这地方。啊，跑外边去了，大鹅都在那边游呢。啊，两只，这家伙游的多欢快，在水里的，成帮结队的。